今日是中秋节，晏昼的时候，豆豆姐姐带了我和蓝鼻子去公园散步啊。我们见到好靓的蓝色天空，还有好多花和昆虫啊。你看看，我和蓝鼻子几开心。还有啊，我们呢还带了一个小鸟灯笼去玩添啊。你们的灯笼又是怎样的？今晚你们会不会带这个灯笼去玩呢？祝你们有一个愉快的中秋节。 Tokita